王心怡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亲爱的爸妈，谢谢你们的养育之恩，但是我很愧疚，因为经常让你们为我操心。我答应你们，我会好好照顾自己，在事业上闯出一片天。爸妈，我爱你们，希望你们永远健康快乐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